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科技进步很大，但空气质量却越来越差，大多数人都患上了肺部疾病。今天，小编就为大家介绍一种对清肺毒有着很好功效的方法，那就是荸荠。荸荠中含的磷是根茎类蔬菜中较高的，能够促进人体生长发育和维持生理功能的需要，对于牙齿骨骼的发育是很有好处的。荸荠中富含粗蛋白、淀粉。是能够帮助促进肠道蠕动，并具有润肠通便的作用。适量食用能够帮助缓解便秘。用荸荠煎水饮用，能够利尿排磷，对小便淋漓、涩痛等具有一定的缓解作用，可以作为尿路感染患者的食疗食物。而且，荸荠性寒滑，具有利尿、凉血解毒的作用。荸荠性寒，能够清肺热，加上荸荠中富含水分和粘液质。能够起到润肺化痰的功效，可以用来阴虚肺热咳嗽、卡吐黄黏浓痰以及热病经伤、肝肺有热气、眼球赤红、口干鼻热等症。食用鲜荸荠汁能够收到润喉清热的效果。除了这些以外，你还知道哪些荸荠的功效与作用呢？就请在下方评论留言吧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。喜欢我们的，请点击关注、收藏或转发哦。